據話就嚟病床緊張，仍然令人擔心。队的主要任务就是协助特区政府开展大规模的这个人群的核酸检测。按照我们之前的了解香港自己的公立机构大概目前一天只能做1万左右，应对目前的这个防控需要那是远远不够的。3家内地的机构检测量呢，大概一天在2到3万。内地派出这个核酸检测的支援队呢，跟内地的机构一起，在短时间内大幅度的提升检测的这个能力，力争每天的检测通量起码要达到10几20万，甚至更多。首先呢，这个庞大的检测量肯定是我们面对的一个最主要的任务，也可以说一个最大的挑战。我们内地有这方面很多的经验，我们跟香港做了分享交流，相信我们的队员有很丰富的经验。像我们有支持过武汉，支持过北京，所以呢，我们觉得我们还是非常有信心能够完成好这个任务。香港是我们中国的一部分，香港的民众是我们的同胞，我们是跟他一起来面对这个疫情，我们一起来做好这个疫情的防控。那么特别是我们也希望得到香港相关部门还有广大民众这个理解、支持和配合。我们也有底气，我们以最专业的这个态度，我们最这个诚恳的这种服务，我们来做好我们的核酸检测。香港有需要我们协助的，我们必须是义无反顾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那我们就出发吧。好。同舟共济，共同